的演出，清水区宇熙慢飞宝贝是由学习障碍、自闭症等各种症状所组成。对一般人来说，整齐划一的动作表演是多么轻而易举的事，但对这群慢飞宝贝来说，唯有月年为练习单位，才能完成一场演出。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清水区宇熙慢飞宝贝所带来的战鼓表演。第一首斗魂鼓。
第二首，他们将带来战魂。第三首，他们将带来《羽西初级龙王鼓》。
掌声欢迎今天的压轴手齐天战鼓。欢迎前往。
声谢谢清水区宇熙慢飞宝贝。